有，像我家是两个小孩，一个4岁，一个2岁，就年龄还蛮相近的，他们就会互相学对方，就可能原本吃好好的，一个开始挑菜，另外一个就开始跟他一样挑菜，就原本不挑食就会跟着挑，然后也开始捣蛋，可能乱吐，另一个就跟着一起乱吐，觉得很好玩，好玩，对他们就会有样学样，然后就会一个无限循环，超烦的。然后后来我就想到一个方法，你们那么爱学对不对？我就跟你们来比赛，因为他们对第一名这个词就是很敏感，小朋友都会很想要当第一名，对，我就说那你们比赛谁是第一名？谁就可以先去玩玩具，或者就可以先吃水果之类的，然后他们就会想要争第一名，就会开始吃很快，吃很快，吃很快。我觉得这个方法还蛮有效。然后就两个小孩都喂食到你，都吃太快，对，不吃饭，比赛吃即位服饰。